中无盼年轻，续杯横笔天平，高官庙阁歌尽，神气出何居官，泛起风色真欢。少年时那些一起风花的日子仿佛一个梦，越追越远。你还记得那个充满希望的起点吗？站在那儿总觉得天高海阔，机会多得像随手捡来的石子，只要你愿意伸手去抓。可是后来呢，时光流逝，那份不羁的心早已被生活磨砺的乏善可陈，你寻找的期盼的东西究竟去哪儿了？怎么转眼间所有的伎俩全都埋进了心头，失了光彩，像无人时的宝藏。写作创作这些少年时觉得可以让自己一夜成名的梦想，最后也不过成了没人看的作品。那些棱角分明的想法早已失去了原有的锐气，变得疲惫不堪。为成何必碎碎平，真心坦坦要热心，有镜子无知现观生皆幻色梦定，浮云变化自由行，一花一世界百年情，画中沉梦逐前生，鸟冠自尘风中舞，逝者心中有结局。你写下的内容越来越昏暗，情绪颠倒，无论是真情还是欢事都模糊不清。那些看似着急忙碌的时刻，只不过是为了赶一场根本看不到终点的修行。越是急切越是走偏，然而突然有一天，你站在庭院中，看见萱草开满了堂前，绿意如同迷失的年少，充满生机却又若即若离。那时候你才明白，原来那些曾让你焦虑的前路早已化为阡陌之间的恣意生长。你不再追问自己要怎么做，反而发现原来生活的答案不在速成，而是在这些细碎平凡的日子中悄然浮现。